living life every day, late at night, not okay. All I want, and I pray, all I need are some better days. Fuck me, I'm looking in the mirror, so foggy, but I've never seen clearer. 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要跟大家开箱的是 Runcam 的拇指相机，就是这个啦 ，Runcam。大家知道为什么要开箱这个吗？主要啊，就是前几天我们把 KT20 转移去了 H x 15，想了又想，当初 KT20 就是这个，要背着花生相机。又要背这个黑龙壳，那我就称称看啊，这个黑龙壳大概也有40克，然后花生相机加上它的供电模组也大概35克，总觉得它肥肥的，所以呢，我就索性把它拆光光，把它变成这个 H x 115。然后把它全部的零件都转移上来啊。那虽然说我是原本想要花飞啦，结果不小心转到这个 H x 115，它是 LR 版的，也就是 Long Range 版本的。那其实我一开始也不知道啦，那我堂哥就直接给我这个机架，结果我就不小心把它长成一台飞机。不过没关系，H x 15这个 LR， 想不到它花飞的效果也是很好啊。然后呢，在之前在转移这个 H x 15的过程啊，那我就发现了，哎，有一款很好的相机，哎呀，就是这个花生相机，这个相当小，然后啊，大家看它包装也非常的小哦。那它有 1080p 60帧，而且它只有9克，感觉可以救赎类比的世界哦。然后经过了几天呢、啊，我组了 H x 15，那也把它下单了。那组完了之后呢，刚好到货，所以呢，我的 H x 15就弄了一个打印座，那专门就是给花生，怎么又是花生？专门给拇指相机用的啊，这一堆又拇指又花生的，实在是很难记啊。那这个打印件是直接下面这个底座是直接画出来找人打印的，然后这个壳呢是在啊有一个很好用的 3D 打印件网站，这边也推荐给大家，大家可以去连结里面看。里面有各式各样的 3D 打印件的档案，总之呢，我就把它全部买来，而且花生相机也到了，那就把它装上去。好了，接下来就开箱给大家看咯，花生相机。那如大家所见啊， Runcam 这一款花生相机，欸，我怎么又讲花生相机，拇指相机非常小，盒子也很小，就一个巴掌大而已，那上面只有一个 mark， Born for the RC Fanatics 啊，为 RC 狂热者而生啊。那旁边有一个贴纸，我们看，就是写 Runcam Camera 嘛，哦 ，Model Sky， 好特别哦。然后它是吃5伏的电源，那这可以直接接飞控啊。然后净重 net weight 9.8克，非常轻哦。视角有150度这么广。然后 1080p 60fps 的 mini camera 啊，那其他就没有什么特别的了。那我们来打开它吧。哎，卡住。江江，哎，这个放旁边去。那一开始看到就是这个啦，这个是英文的手册，全英文的。然后哦，背面是简体中文的使用手册。那这边有简单的描述，它镜头一是镜头盖啊，二是标准安装方向，三是按键，按键在这里。
这里会显示状态指示灯啊，然后它也是一个录影或停止的按钮。然后侧边有 micro USB， 后面有 SD 卡槽，然后还有这个是横的看啊 ，DC 五伏跟接地。下面哦，它支援128G Class 10以上的 SD 卡 micro SD。然后操作步骤，这边就跟我们讲，可以从飞控拉电给它嘛，非常方便，专门为了 FPV 而生啊。然后开机就可以按按钮嘛，然后也可以直接接电脑，即会被识别为可移动磁盘，就是可以当随身硬碟啦 USB。那这边有简单介绍怎么做韧体的升级，韧体这边大陆叫做固件啦，就是英文是分位儿嘛，技术支持。总之简单来说，它就是把分位儿，也就是韧体丢进 SD 卡，然后放进去，然后接电。这边我觉得可以提醒大家一下啦，大家接电的方法应该是要从后面五伏给电齁，不能用电脑插它的 micro USB 来供电，这样是没办法升级的。再来，我们要打开潘朵拉的盒子啦。哎呀，这块海绵，江江，这个就是拇指相机，看。我的拇指都比它大，天哪，我拇指那么肥啊！这就是拇指相机，那这一颗按钮嘛，拿出来。哦，还有原厂的保护壳，那我来看一下这个本体，保护壳拿下来，拇指相机，哇，漂亮。这个按钮呢，就是录影跟停止录影，那它会亮灯，分别是。红灯跟红灯闪烁，或者是绿灯，绿灯就是更新韧体，红灯闪烁就是录影。那平常待机是红灯很亮。那后面呢？这个是接地跟五伏，上面是接地，下面是五伏。然后这是 1.25 的插头。1.25 是每一根针的间距啦，两pin的 1.25， 然后这里就是 SD 卡槽啊，这个 SD 卡是我的，我以前用 64G 的，那它最大支援到 128G， 非常好用。好，再来里面有什么呢？再一块海绵，配件包。那这个配件包呢，我们打开来看看。首先螺丝一组，这个是 micro USB 的传输线，我常常分不出来什么 micro 啊 mini 啊 USB type A type C 一大堆。然后这个很好哦，它还有附给我们 ND16， 也就是说是16的减光镜啊。16的话其实没有减光减很多哦，那外面是小太阳天可以用16，大太阳基本上32到64。然后这个是哦，这个就是两pin的电源供应。我的相机呢？啊，在这。这个可以直接插上去才对。这个这里有一个点点，哎呀，看不太到。这个插头上面有一个点点，然后点点朝上，这样子插进去。哎呀，有点难啊！这样到底是插进去了吗？好像插进去，又好像没插进去。这样子就 OK 了。电源供应，哇，拔不下来。哦，可以。好，然后还有原厂壳的底座。那还给我们，这是什么？可以用粘的，
这是用粘的。再来，哦，这个是 3D 打印件，这个应该是因为我跟十八克那边买的，他多附送的啦，因为我看官网上并没有这个东西。总之，十八克这边很便宜啊，我不是在打广告啊，是台湾有良心的并不多，主要主推贤哥跟十八克，他们都卖的还蛮便宜的。好啦，那其实它里面呢就只有这些东西，欸，我怎么开始在收了？好，那再来飞控上面要怎么去连接呢？那基本上，欸，我的花生相机，欸，怎么又变成花生相机？拇指相机这样子放上去之后嘛，电源就在这里。所以如果之前有跟我一样是从 KT 那边移植过来的啊，那基本上 KT 的左上角，就我大拇指这边，这一组的 UART 它的后点都是空的，那会有五伏接地 T 叉跟 R 叉嘛？那花生之前用了三条接出来了，这时候我们只要把三 pin 转成两 pin， 这个我已经接好了吼，光线有点差，这是三 pin 的母头，然后转成两 pin 的公头。转好之后呢，就可以把拇指挂上去，然后这个两 pin 的接上去，那一接电它就可以飞咯。那我来接接看。To the system, I don't wanna be a slave. I've been doing shit my way, or the highway. And in the driveway is a nice range. Cause I grind through the climb, I invite pain. 好了，来准备上电啦。大家看，这里接好五伏是从飞控接出来的，那正面就长这样。因为这个打印件有点太小了，所以这边被我切开来了，不影响使用了。好。看烟火的一刻，大家看，这样子就很亮了，而且闪烁，因为我有设定它一闪烁就开始录影啊，有点吵啊，拔了，先停止录影。好了，这样子就可以出去飞咯。那这边也讲一下要怎么更新它的分位儿啊，刚刚讲过了，就是档案丢进去嘛。但是我其实发生了一件很悲剧的事情，就是它在更新分位儿的过程啊，这边会一直闪烁着绿灯，结果我忘了它在更新，一插上一上电，它一更新，我马上就把它拔电了，所以导致它整个变砖头。那我想应该不多人有变砖头的经验啦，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非常重要，因为我上网找了超级无敌久，根本没有任何资讯怎么把它救回来。那就是呢，要用一张 32GB 以下的记忆卡，一定要以下哦。那我手上刚好有一张很废 256MB 的，那我就把两个档案丢进去。那档案呢，我也会放在云端给大家取用，大家可以自由取用啊。那丢进去之后，那要怎么做？插上 microUSB， 过了一分钟到两分钟，保守一点两分钟，再拔下来，再插上去。那在插的过程中，如果有看到它亮绿灯，然后并且最后是重开机或者是完全关机，那等你下一次再插，理论上它应该就不会亮绿灯。那它在亮绿灯的过程中呢，就是它在重建它的分位了。那这个资讯我真的找了非常非常久，虽然说也不难，但是就找不到。最后我是问官方的人，然后他们是寄给我
一个压缩档里面有这些档案，然后就可以成功的救回这块砖头。好了，一切都完成了，那我们来看看这个拇指相机飞的怎么样呢？ Let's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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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ustle hard, hustle every single day. I'll be making moves till I'm buried in my grave. To the system, I don't wanna be a slave. I've been doing shit my way, or the highway.拇指相机呢，其实以它 9.8 克的这个重量，现在大家看到这个画质 1080p， 我录的是50帧，那它当然可以设定成60帧，那大家看到这个画质已经算是非常的好了。那这边相对于 4K 来说，它到底是多大呢？那接下来给大家看哦，这个画面呢是华生相机的，那再来这是 GoPro Hero 10的，那对比之下拇指相机看起来是非常的小，不过呢对于我们类比这些的小机种啊，它其实是非常的好用，因为它又轻，然后画质也够了。那这边放大到 4K 给大家看是为了阅读方便，但其实大家看起来应该也是没有造成太严重的不舒服或者是其他不好的感受，对不对？那这个相机呢，我认为是一个非常划算的相机，那也蛮推荐大家去购买的，毕竟它才1000出头块而已。那再往上的话，花生相机呢，大家看到这个画质就已经要6500块咯，甚至更高，因为它还有其他配件。那再来再上去，这个画质就已经要破万咯。这个画质呢，整组 GoPro 我买下来，包含其他套件啊，我买了什么套件？我好像也没买什么套件，就18000了，就大概就是一些底座而已啦。所以呢，这个相机大家还是可以去试试看的咯。那以上就是我的影片，谢谢大家，我是峰哥，大家再见。Every single day, I'll be making moves till I'm buried in my grave. To the system, I don't wanna be a slave. I've been doing shit my way, or the highway. And in the driveway is a nice range. 'Cause I grind through the climb, I invite pain. You never hear me, bitch, nah, I don't complain. Just gotta flip the switch and you can go and obtain anything you want, anything you need. Your mind's got the key ingredient, it's belief. They'll see with the negativity, but I just slide right by that.Even when you feel low, you can still go. Even when you feel slow, you can still go. Even when there's no hope, you can still go. I never answer to no, man, I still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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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You got a mind, but even that could change. You could flip the gray matter like some batter in your brain. That's why they say, fake it till you make it, eh? And if you play that game, then you just might make a change. Rearrange all the bad to okay. Take the worst thoughts and turn them to a game. Take the best thoughts and put them on display. On repeat in your brain till you're feeling no more pain. Never slow yourself down, you can do some more. Push past all the pain and you'll find a door. Open it up and finally explore everything that you thought you could never do before. And even when you feel low, you can still go.Feel slow, you can still go. Even when there's no hope, you can still go. I never answer to no, man, I still go.